我想问一下，就是市场上有一种就是杀螨虫的那种吸尘器，哎，我不知道螨虫属不属于这种，如果使用这种东西算不算杀生？什么叫螨虫啦？我都没听到过。螨虫是一种，它是专门吃人的皮肤上面的一种很小的虫，比跳蚤还小。啊，那如果你说要杀这种虫嘛，它肯定是，反正你只要有杀念，它是个念头，那总是不大好的呀，哎，总不好。哎，但是你要是实在说身体不好了，或者受到它的侵害太厉害，那你自己要跟菩萨好好讲一讲的，听得懂吗？哦，听得懂。我是没有去用，我感觉好像这个有点杀生的意念在里面。你要记住，凡是有意念的话，都是属于杀生。哦，弟子明白了。